因为这种菩萨，他给我感觉他就是马路天使了，就是一直在马路上跑啊跑啊，好像吃饭时间都过头了那一种，这样子变得身体，我们很担心他。那是十点吧，哈，十点啊。早餐才吃了一半，一通电话就让消防里急急忙忙出门。这是他每天的环保生活日常。我觉得他是做了慈济以后，特别是做了环保，身体完全好了太多了。不然他以前每年都要感冒一次，不是每个月都要感冒一次，都要吃药，要吃，而且他还吃那个胃药，那个胃药也是吃了很多，那现在都不用了。虽然三餐不定时，但做了环保之后，身体状况好了许多。他以前是最怕脏的，哎，他现在这个洁癖，慢慢看，你看做这环保绑啊、拖啊拉，你看他做的还是挺欢的。以前用这个我自己私家车拿去载物资啊，载那个环保物资，我是不乐意的，因为为什么环保物资毕竟还是脏。到了后面了，那我也用这个有也载了，载纸皮。自己的轿车变成了资源回收车，不打紧。以前爱购物的习惯也有了转变，让做成衣生意的儿子很惊讶。刮破，这是刮破的，然后他就穿成这样子。换成以前要是没做瓷器，早都不能扔到哪个海里去了，扔到哪个国家了。他照穿了，他也不会觉得不好意思。在回收物的路程，一趟接着一趟，几乎没有什么空档。长期合作的回收商担心他顾不上吃，经常送水果给他。师兄每次做完环保后，他都没有按时吃饭了，所以这些东西就是给他在路上，他可以吃一下。夜幕低垂后，这已是他这天跑的第九趟路程，但脸上却无倦容，用行动对保护大地做了最好的示范。跟他们一起做，不累吗？不累啊，这个大家启动手要早点回家，我是这样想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傅健报道。